谢谢清酒霸哥的司机，谢谢。谢谢清酒燕儿的，谢谢。谢谢秦七月的那什么空格的199的萌，谢谢，谢谢空格的199的萌，谢谢。不至于吧，平哥。不会，我习惯了，抽筋有时候会动一下它就会好。大家关注朵一朵，谢谢大家。玩这个图我不会跳，爆跳。